If your passenger just wake up, you want to ask him to help with meal. So what are you going to say? 你要跟客人说什么？说什么？他醒来了，我要说什么？他醒来就醒来啊，他醒来我还要说什么？对，他要他醒来之后要请你给他餐吃饭，那你要给他说什么？所以这个是国泰航空公司在去年的第12就他就考的问题，他也考了，如果客人不系安全带，此时你要跟客人说什么？你不能说 Please fasten your seatbelt according to CAA, according to FAA regulation。你要跟他讲民航局规定 according my company regulation。你不要跟我讲公司规定，你要怎么跟客人讲？第二，愿意系安全带。在验收6的时候，你必须告诉主管一个合理又有趣，又不伤害客人的感情，又不让客人觉得 embarrassed。那你应该怎么做？好，所以我们在英语面谈课程里面，我们都会上到6部分，非常精彩也非常有趣的课程，可以有效的帮助同学缩短你面谈准备的过